好，赖清德哦说了，国民党到台湾还没有日本对台湾好，这当然国民党就受不了了嘛。哎，这在讲什么？日本是殖民台湾呢，对不对？日本当时在台湾，台湾的资源，日本把很多资源都拿去了。你不要说别的，我们知道日本明治神宫很大的，最大的神宫的，你看前面那个鸟居有没有？那个一进。那是台湾的快木哎，阿里山的快木，阿里山最宝贝的快木，很多小小的那个神宫也都是这样。台湾东西是被你掠夺去嘛，被你拿去嘛，哦，而且开始的时候杀了很多台湾人呢。对，客家人那个义民庙怎么出来的？原住民也杀了很多事件，杀了很多人呐。哦，你现在天天拿着国民党228扯，日本人杀了多少人呐？哦，那都不算吗？对不对？国民党当然有很多地方是要检讨哦，但是日本人对台湾就那么好，搞了一个什么乌山头水库啊，什么水库，讲了半天，国民党搞了多少水库啊？哦，我大一是念水利的，多少水库都是我们系毕业的学长在那边搞的哦。所以呢，照理讲我也不懂，就是说你赖清德你是少数总统40%，照理讲应该团结嘛，一个总统再怎么样上来都大家团结要团结，那你讲这东西你在分裂，你们要团结啊，所以呢就。说被批评说你是制造对立仇恨嘛？干嘛要这样呢？哦，那当然，民进党的讲法是说，国民党开始根本没有想好好管台湾，想要反攻大陆。对，他是想反攻大陆，但反攻大陆当时有什么错呢？也没错啊，减少这个大陆同胞受到迫害嘛。那时候三反五反三面红旗，人民共社，文化大革命，几千万人被杀哎。如果说没有国民党的话，大家常常批评蒋介石，我讲一句话，我认为我自己蛮公道的。蒋介石最大的过失把大陆丢了，让中国几亿人口受到头30年，当然现在大陆进步了，头30年很惨啊，一穷二白啊。但那时候真的搞什么人民公社，真的搞这种三面红旗大跃进啊，他最大的错就把大陆丢了。但是蒋介石再怎么样，他最大的功是确保台湾70年没有被共产党拿去，不是这样子吗？如果当时台湾被共产党拿去，不是国民党，你认为日本人敢不还吗？到时候什么人民公社会来，文化大革命会来，台湾人要多少几十万、几百人可能被斗争死亡哎，就是这样子嘛。哦，所以呢，你要这个赖清德呛国民党，说对待台湾人比殖民的日本还差，我真的不知道。农民耕者有其田，让农民有田地，日本时候有这样吗？375减租，公地放领，限田政策，耕者有其田。10大建设，台湾这个站起来，大家，而且教育的公平，我认为是最重要的。日本在台湾，我查了一下，这个50年只有300多个大学生，不要说大学生，高中生、高校生都很少。所以那个时候什么一中，你这个台中一中毕业的，都是日本人啊。台湾是念2中啊，很多台南2中、台中都是这样子啊。哦，所以呢。国民党这个文传会副主任尹乃菁就5问嘛，第一个，日本时候有多少大学生？第二个，日本时候台湾人能够选立委跟选县市长吗？最多给你选个什么乡长什么了不起的。然后呢，那个时候有这个耕者有其田吗？那个时候杀了多少台湾人？还有客家人、原住民。另外呢，台湾如果不是国民党就被大陆拿去了，那如果共产党把台湾拿去了，会有民进党吗？赖清德能当总统吗？哦，就是。当然，后来萧锡成也说，说简直是，而且赖清德说，日本殖民是为了大东亚共荣圈，那个是日本去侵略别的国家这边的必胜，有没有？他就是日本人的后代，他是日本大东亚共荣圈，也不是你台湾去搞个大东亚共荣圈，那个是侵略别人的借口嘛，侵占别人的财产，侵占别人的土地，然后说我是为了好，为了共好，为了你们好哦。那蒋万安也说，不应该美化台湾跟国际社会的伤痛啊！哦，什么叫建立大东亚共荣圈？哦，那就是日本一国独大嘛。那朱立伦说，那当时会有台积电吗？哦，也不会有台积电啊，哦，等等。好，那么蔡正元有一个资料说杀了多少人啊？他有一个屠杀年表。哦，这个是杀了怎么1000多人？哦，那个是杀了这个5500人，就不同的事件，当时杀了不少人。哦，那据有一个统计说，日本在台湾杀了40万人，日本人自己说，初期的时候杀了12000人，12000也不少啊，而且日本人自己讲，对不对？你真的相信他吗？哦，所以呢，联合报就说，
你是矿工之子，能够有今天，忘了你自己是谁啊？还去练那个殖民地。现在有个新的名字叫练殖了，对殖民地还念念不忘。所以他说呢，汪精卫常常被人家讲是这个汉奸嘛，说汪精卫也觉得哇，没有赖清德这样讲哦。大罢免的时候，赖清德有一个团结10讲嘛，讲了4讲以后就不再公开讲了，说怎么就变成又来了哦。所以而且他小编还把它改一下哦，就是觉得啊，这个讲小编都看不下去了。我们看一下，国民政府来到台湾也一样，只不过是反攻大陆的跳板。日本东京都知事司马辽太郎特别提到台湾人的悲哀，原因就在这里。口误把时任的东京都知事石原慎太郎讲成司马辽太郎，但总统要骂的还是国民党，尤其是国民党政府来到台湾之后，对待台湾人民比殖民统治的日本对台湾还要差。又被总统点名，国民党也透过声明反击。若不是国民党领导抗战胜利，二战后台湾必被共产党占领。如今民进党能阻挡赖清德能当选总统吗？即便总统曾说在福尔摩沙没有什么仇恨，放不下，却时不时就要拿出来再戳一下。这个国民党的回应呢，里面第5条讲得非常好哈。如果不是国民党，民进党那时候是党外。我记得蒋经国时候，人家说不可以阻挡，蒋经国就放手说让他阻挡，才有民进党啊，民进党才有后面的陈水扁当总统，蔡英文当总统，赖清德当总统，民进党这样子全面执政，这个难道不是国民党这样一路推动民主过来的吗？怎么会这个样子讲真人说瞎话，弄到这个地步？那我们都知道，他这个话就是什么？就是在去年罢免期间呢。他不是团结10讲有没有？团结10讲你讲一个杂质，就非我族类都是杂质啦，就是我们这些人呢，要被罢免的都是杂质，国民党的杂质，2.0版了，杂质2.0版，然后呢就把帽子就戴给国民党。那我们也都知道，你就问一个东西就好了，日本人对他殖民地台湾人有跟日本人一样的待遇吗？一样的待遇，你看蒙这头啊，你刚刚讲的他们念书念什么的，那个太多这样一箩筐，而且杀了这么多台湾人，而且不要忘了，2战的时候是派强制征兵去那个，还强制去当慰安妇都有啊，这些东西，这个数一数，你就会觉得说奇怪，总统怎么讲这个话？好，那你对照上一段讲的。他讲说台湾是主权独立国家，其实正式的名称应该叫做中华民国一直都是主权独立国家，这样讲就没有问题。然后他扯到一个东西，东拉西扯，就什么选举到啦，他要巩固、要深化这台独的论述，包括今天的刘世芳，就到底就是连成一块。你会发现说，现在主旋律赖清德主旋律就是跟在野党要搞对抗，骂国民党，然后修理民众党的李承秀。就整个你一连串，你就知道说赖清德根本都没有团结。他每一次碰到说国防预算，就讲说哎呀，我们国家一个啦，要团结对外啦，要整个来讲的话是共体时艰啦，要买武器啦，所以要团结。奇怪，这个时候怎么会左边讲要团结，右边去修理，而且修理的莫名其妙，讲的都是抹煞事实啊！这国民党，你别忘了，这里面就有人整理了，有人整理的说，他不到100个字。就错3个地方。第一个，日本，他是1985年去的台湾啊，他提到的大东亚共荣圈是189，对，他是1940才提出来，1940才提出来大东亚共荣圈要侵略的时候相差数十年。第二个，中华民国接收台湾是在1945年2战结束的时候，国民党那时候就接收台湾。1949年是撤退，整个来讲就，叫做什么？叫转战啊，转战了台湾。那时候就是反攻大陆定调是1949年。第3个错是司马辽太郎根本就是一个作家，他怎么把它讲一个东京市场？所以在100个字里面不到1个字，他错了3个就很离谱。你就发现他历史的这种逻辑，这种踢踢踏踏的，让人家觉得说这个总统到底是怎么样？你是少数总统，要跟在野党合作的来不及，那怎么会一边喊合作，二方面就修理，而且修理的东西很多地方都不对，让人家觉得说。怎么会这个样子？这个赤裸裸的，你把一个战败国、一个侵略国，把它奉为祖国一样，台湾以后要变成永远变成日本的殖民地，他还想要当日本人，是不是？永平，
这个恋殖这2个字啊，眷恋殖民地的宗主国这恋殖这2个字呢，它不是一个台湾自己创的名词，它现在是世界共通在讨论的一种政治文化现象，它是一个很负面的词哦。你任何一个民主国家的政治人物哦，更不要说是领袖，如果被讲成你是恋殖的、眷恋殖民地的人呢，你是马上被打入非常负面，因为就表示什么？表示你没有民主价值啊，表示你呢对于殖民地主的时期，你被你的宗主国欺压、掠夺资源、杀害你的人民，完全没有同理心，跟没有任何的反省跟感受。那赖清德莫名其妙自己跳到这个陷阱里头去。这个问题比他以前你扭曲历史或者是说谎呢更严重100倍。他以前扭曲的历史呢，还有时候欺骗台湾人，因为现在改了课纲，对于近代史不大了解，对于国民党在中国大陆时期的事情不大了解。可他现在讲的完全违反事实的可怕性是说，他是讲在台湾呢。当年日本殖民底下受苦的人，一大堆的人后代还在台湾活着的耶，他们仍然经历了他的祖先的苦难耶，每个人都有各种血泪耶。蔡正元整理的那些死难的人，有一大堆的后代的人，还都记得他的祖先是怎么死的，怎么被日本人屠杀的，还每次去祭祖，还在拜耶。他把所有人激怒了不止。无党籍的高金素梅委员他因为被民进党司法迫害，他已经沉寂一阵子。他现在看到他这个赖清德在讲这个话，他也动没掉，他马上出来发表一个铿锵有力的一篇文章。整个原住民当时呢，在日本统治时代是有3光计划的，是全部杀光光。他给大家看呢，日本军人怎么样砍泰雅族的人的头。他这样子对他的，其实日本人屠杀原住民是最为惨烈的。那他在这种状况下，高金素梅说他赖清德这种讲话，他怎么能够对得起他的先祖，对得起他的族人呢？从某个程度来讲，我如果今天是高金素梅这样子有实际杀害族群仇恨的领袖，我一定会拒绝承认说这个人不能代表我，他不是我的总统。没有办法嘛，你怎么可以如此的离谱？所以今天赖清德他所犯的错误我觉得大罢免时候他讲那个什么长毛象啦，讲那个什么杂质，说你顶多只是说叫做莱尔校长，大家用一些这个可笑的这个动画去讽刺他而言。这次呢，我觉得严重程度已经是莱尔校长程度的2.0了，恋殖校长、恋殖的领袖。这个在全世界，如果你要讲普世的民主国家的价值，不管是西方世界，或者是有实施民主国家，而且受到殖民地危害的国家，大家团结在一起的时候，全部都会唾弃你赖清德，你这种恋殖、不顾祖宗、不顾历史、不顾你的人民的苦难的领袖。谢谢大家回来。好，民众党的不分区的李珍秀，因为陆配第一次质询，然后呢，内政今天主要是内政委员会内政，那内政部长刘世芳拒绝上台，你就是老百姓，你又不是立委，干嘛咨询我？拒绝上台，部长不上台，官员不可能上台都不上台而且他称李珍秀李女士，你的资格有疑虑那李珍秀也称刘世芳。刘女士也不叫她刘部长刘世芳说：“我不能上台，我是内政部长，不会知法犯法我不能上台，因为国际法我不能上台。”刘世芳也反酸，他叫这个李珍秀反酸刘世芳女士他说呢，你这叫侮辱民主你离开叫做仓皇离席，反正就吵架了没好话了
那另外李珍秀等于对着空气质询，说你是中华民国的内政部长，不是民进党内政部长，你是国家内政部长，不应该有党派之私，不应该有意识形态啊。那另外呢，说这个你是学赖清德200多天不进台南市议会吗？为什么要拒绝我的质询哈？那另外呢，这个民进党的委员会的召委就是说，休息时候可回应这个民众也可以陈情嘛。哦，所以呢，你休息的时候回应他好，不要在这个质询的时候呢，到质询台上答复他哦。所以呢，这个民众党就骂李博毅是召委嘛，说你是替民进党看门啦，你是立法院的召委你不是民进党的召委那另外呢，说内政部部会呢会私下以 email 来回复，就 email 就把你当一般人啦，那也没哦，当一般人了。我们看一下。抗议主席还在掩护民进党官员，不敢面对民意。内政委员会一休息，李珍秀跟民众党团委员马上冲到主席台，要找内政部长刘世峰理论，但刘世峰头也不回，直接走掉。剩下李珍秀、陈志汉不停跟会议主席李博毅争论。哪里怪啊？还有争议之前还没起诉，也没有无罪推定啊。这一来一回，谁也不让谁。李珍秀会这么气，就是因为他委员会首次质询，却只能发言，官员通通不上台备询。谢谢李珍秀女士我还是尊重你的发言。那个主席时间请暂停，权益问题不能占用我的时间，谢谢。好。哇，有请刘部长上台，谢谢。我们尊重行政院。行政部门这样的态度意义何在？是否藐视国会，请主席才是。但无论李珍秀怎么喊，刘世峰连正眼都没看过一眼。今天假设我质疑刘世芳女士，我质疑她贪污的话，难道她今天就没有资格任内政部部长了吗？目前的这个身份是有法律问题。法律判决了吗？请问院长。有人提告了吗？法律判决了吗？现在是合法的中华民国立法委员。只是不止刘世芳，连国土署驻都中心董事长也都没有起身。花敬群董事长上台嘛，一样尊重行政院的态度。大家看看这个傲慢的行政团队，这个比大的罢免好用啊。而据了解，先前李珍秀向内政部所资部会仍有回函，只是以 email 形式，而非正式公文回函，内容也都是公开资料。执政团队态度非常强硬。从李珍秀女士到职前的前一天，都没有收到任何官方的放弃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资料。对于李珍秀女士的所知，或者是质询，爱难照办。其实刘世芳女士这样的称呼，不只是对我个人的侮辱，也是对整个台湾民主的侮辱。如今李珍秀风波这周恐持续僵持，就看下周换成国民党召委后能不能有转机。来，这个基凯。内政部长刘世芳这是严重的失职，而且你不只是霸凌了李珍秀，你根本就是践踏陆配。当初民众党提名李珍秀的时候，我们经过内部讨论，海选完之后，我们是有把资料送到中选会去的。你政府允许这个名单通过，你政府怎么现在自打嘴巴呢？而且你现在还说谎，你说什么？他们有放弃中华民国这个国籍。中华人民共和国没有中国的这个国籍了，他怎么去放弃？现在两岸人民关系就是放弃他的户籍嘛，怎么是国籍呢？他就放弃户籍，说他才哪有中华人我们这边中华民国的这个资格嘛，他才是台湾人嘛。结果你一直在咬那个什么中国那个国籍你要用的是国籍法，你是外交部部长嘛，你是内政部部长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所以两个很严重的错误。第一个，你本身身为一个官员，你到立法院你就会在备询。民主国家就是立委监督行政部门现在不是，你反过来践踏立法委员，而且一直都不上来然后还造谣说他把他搞到那个什么国籍上面去，你怎么对得起国家呢？我要特别提醒一个非常重要的，当初在提陆配要不要当这个不分区立委的时候，我们内部确实有很多讨论可是呢，第一个是很多民意都认为说，很多陆配跟新住民到了台湾来，他们也确实需要受到照顾他们帮争取权利他们当立委天经地义嘛，对不对？而且老讲他们嫁到台湾里面来，他们都生了很多小孩，他们不只变成台湾人很多台湾人之母。那你们为什么这时候可以这样欺负他？第二个更重要，我们是法治的社会，不管是你的内政部长，你本身就要上去接受备询。更重要的，立法部门就是监督行政部门，你怎么是反过来呢？所以这个事情我们非常严正的这个抗议，我们民众党也会有进一步的这个谴责跟抗议。我也呼吁
内政委员会甚至立法院要通过谴责案，对内政部的部长刘世芳目无法纪，这个漠视而且践踏这个陆配的这个人权跟他的这个监督的这个权。另外我提一下哈，刚刚讲那个赖清德讲到那个赖清德实在太爱日本了。然后非常讨厌这个国民党，可能也不能离谱到整个媚夷这个事实，你已经严重扭曲了。刚才讲的，你怎么讨厌国民党，你都不能够漠视。国民党那时候带了多少黄金来啊？连故宫都搬来哎，那可是相对之下来台湾殖民的这个日本，他是搬了很多资产回去的。刚才讲快木，我们阿里山的那个快木，很多被砍掉，运到哪里去？不都是运到日本去吗？你看到很多说他的那个整个建筑物不都是用我们阿里山的吗？然后你说屠杀这个事情，大家忘了吗？雾社事件，那时候很多参加那个武装抗日的那些原住民，有些那个整个部落几乎是灭族哎，甚至是台湾人，日本的台湾兵，他要我们台湾人去打仗，很多人去了都没有回来了，很多被抓去当慰安妇，后来去抗议要求赔偿。我那时候当记者，我看的都很心酸啊，去帮他们写新闻去要求，到后来也是没有好好的赔偿啊。日本你可以喜欢日本，你喜欢现在的日本啊，可是他在殖民时代，他或许有某些这个建设，可是他对于台湾人那个统治殖民帮次等那个民众的这个问题，你不能够去抹杀它，一样嘛。国民党每个阶段不一样啊，你可讨厌这个早期的228时代国民党，可是后来你到了金国先生，10大建设工研院、台积电不就起来吗？整个 GDP 的那个起飞，甚至你一个矿工之子，如果不是那时候9年教育，你有办法从基隆那边来，一场建中来台北练建中，后来又变成一个医生，不就是那个教育整个成功的吗？所以我觉得就是不用意识形态去治国。我现在最难过的是什么？刚才一直在讲那个什么独立的问题，然后集统这个问题，台湾现在大部分的人要的是什么？就是维持现状。所以包括说统跟独，现在都先不要谈了，好好胡国立民，多谈一些维持现状的事情。小牛，这个。韩院长在这个会期开始的时候，非常希望我的朝野的冲突跟对立能够顺利的化解，但是我必须要讲解铃还须系铃人呐，因为毕竟现在的体制上，中华民国的5权宪法，民进党就占了4权半嘛，另外4家都是他们说了算，立法院它还有接近1半的席次嘛。那我现在很担心，这样子化解恐怕是越来越困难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你连立法院最基本的分际跟尊严都守不住的时候，那我们很怀疑执政党有没有化解冲突的可行性了。这个内政委员会，民进党这次新任的召委李博毅，刚刚好就是刘世芳的接班人嘛。刘世芳以前在左南做立委啊，李博毅就是接他同一个派系、同一个系统的，所以他要配合唱戏，我们当然都不意外。但是本质上，我们是立法委员呢，即便大家党派不同，至少大家都有一个共同的任务跟目标，就是监督政府嘛。所以说，大家当然都应该要部长不来质询，或者是行政机关对立法机关的回答很敷衍，或者是胡说八道的时候，立法院应该是要跨越党派，把立法院的立法权守住，这才是重点嘛。那你不能因为党派之间你自我阉割嘛，自我剥夺，那当然就形成民主的这样的错误示范嘛。那在大的氛围下，现在民进党，反正我也是不太理解，一下好像要来国会报告，然后一下好像释出一点善意，但是你看昨天赖总统又讲，然后就言辞强力的批评国民党，甚至说国民党不如日本，引起轩然大波。今天其实他们对李珍秀委员的霸凌也不是1天2天了，就是持续而且升温嘛。那执政党跟在野党真的有要和解的意思吗？我要提醒大家的是，赖总统从上任到现在快要2年了，因为朝野的冲突，基本上是国政瘫痪的状态。你很难看到赖总统有推出什么亮眼的新政啊？为什么？因为卡住了嘛。那你到底有没有心要治国呢？还是你觉得只要凭冲突、凭批评在野党、霸凌少数党的立委，你就可以坐稳你总统的宝座？这样真的对台湾人民是好的吗？立法院如果再没有动作，没有办法守住国会的尊严，恐怕对于整个民主来讲会是负面的示范。就他们现在一直不给李珍秀不承认他，要他放弃，是说我认为骨子里认为他帮共产党讲话，陆配帮他讲话。这样想如果李珍秀真的是什么亲共亲中老共干脆给他一个证明，他已经脱离就好了。老共说不给他，你自己想中华民国立法委员。很重要的，一共才那么113个。今天闹得这么大，共产党不会不知道嘛？就给你个证明，好吧？你就暂时离开好了。他如果真的老共今天给李珍秀个证明，民进党愿意吗？话更多了
为什么给他一个脱离证明？这个人一定是通匪，到时候一定帮共产党讲话，一定是这样子啊！你相不相信？今天因为知道共产党就是这样子，反正他原则定下来，不轻易更改，不给你这个脱籍证明就不给你脱离证明，所以就这样闹他。如果真的共产党说我给你一个脱籍证明，民进党怎样？真的很欢迎吗？休息一下再回来。尤盈隆当选了中选会主委了，王义传说希望他改过自新，痛改前非。他犯了什么大错啊？说因为他要收回伤害台湾民主的言论啊。那到底尤盈隆讲了什么话呢？尤盈隆当时就是反对大罢免哦。那尤盈隆他主持了台湾民意基金会嘛，那做民调出来都是大家不赞成大罢免，没有道理嘛。你说哦，今天国民党有1、2个委员、3、4个委员做不好，把他罢免掉可以，民主吧，全部不分青红皂白，全部要罢免，这不通啊！你怎么话都讲不通，民主国家没有这样搞的嘛。所以你做民调，当时做民调，的确民调是反对的、民调不赞成的多哦。所以呢，尤盈隆他是民意基金会的董事长嘛，所以呢，他也不是党员哦，他是一个学者。他不过就是反对大罢免，这样也不行，要痛改前非。痛改什么前非啊？说实话，发动大罢免才要痛改前非嘛。民意已经说你错了嘛，不是这样子吗？对不对？那你还讲人家是跟你讲说你从民意的反应，你大罢免是错的，这有什么错呢？这叫什么伤害台湾民主言论呢？哦，那另外呢也讲了说哦，这个中选会当时哈。因为中选会选出来以后，3个民进党提名的都被否决掉嘛，那2个国民党建议的，1个民众党建议的通过了，另外就尤盈隆，所以通过了4个，所以他认为说哦，可能赖清德也不敢再提名大法官了，大法官现在要补提7个人了，哦，那担心哦，你到时候也是，如果说你通通提民进党要的人1个都不会过，那如果按照这个中选会委员，所以国民党推荐几个，民进党推荐几个，然后到时候这几个过了，那民进党推行的不过，赖清德可能担心，哦，中选会也就罢了，因为各地还有地方选委会嘛。大法官现在民进党搞的就是不行，我就给你释宪，要不然就是不给你这个复属。那这样如果释宪结果不如赖清德意怎么办呢？所以认为说可能大法官提名大概也不会再提了，哦，反正那就这样摆烂，反正他5个现在也可以开会啊，4个也可以开会啊。虽然1个快到期了，4个也可以开，3个也可以开啊。我们看一下。炮声隆隆，把过去的不爽全部都讲出来，直接公开表态，民进党团就是对台湾民意基金会董事长尤盈隆接任中选会主委很有意见。立委王一川在政论节目上怒轰尤盈隆做了多少伤害民主的事情，要不要先道歉？希望他能够痛改前非改过自新，能够发挥他应该有的中立的角色，把他过去那些伤害台湾民主的言论全部收回去。因为民进党提名的3名提名人都遭蓝白封杀，却还是得一致同意票让尤盈隆过关。传出在这周的府院党会议，就有干部发难，认为要开放投票，还质疑到底是谁提的人。而党主席赖清德现场直接用台语回应：“这是我提的人，难道民进党不能被骂吗？我们自己人都在骂民进党了，甚至还要动用党纪一致性投票。”不过现场与会的立委则反驳，没有党纪这回事。我就在府院党会议我完全没有听到要动用党纪这件事情。英系立委蔡依瑜则质疑尤盈隆一直向蓝白靠拢，现在中选会是认定李珍秀立委资格的关键单位，未来还有不在籍投票公投，是否迎合蓝白立场，令人担心。而尤盈隆则声明，跨党派得票率99.1%是至高无上的光荣，也感受到责任重大，会全力以赴打造最公平的选举环境，绝不偏袒任何政党。但3名提名人没获得半数支持是美中不足。尤盈隆当然以前有过非常多的政治评论，对于民进党也是没有客气过，我个人也是被他骂过非常多次，但是我认为政治评论是政治评论，选务是选务。中选会新任主委人事案木已成舟，党内不满声浪再怎么高，在赖清德的指示下，也只能自行消化。好吧，这个尤盈隆的千错万错就错在他说大罢免是台湾民主之耻，
妨碍民主。来，明佑，尤英龙，坦白讲，这个说法就是导火为因了哈。我必须讲说，大罢免我从头参与到尾，事实上就是民进党的参与是在很后期，就是说支持者已经先行动了。如果民进党不行动的话，会被支持者抛弃，这件事情是内部讨论很久，所以才会有这个不同路线的这个辩论。那尤英龙把这件事情，把这个公民自主的活动去描述成民进党去发动一个大的政争，我认为的确是一个很大的伤害了。那不过这也不影响，就是说他跟中选会提名这个作为主委的关联性其实因为这跟他的专业其实也没什么关联性啊。就像刚刚沈伯洋委员讲的，他已经都被骂那么多次，他也能够放下，就是说这个居然是总统提名的话，本来还是基于一个朝野和解的方式来推动这一次整个中选会委员的提名。那比较遗憾，真的就是说民进党提名的完全都被蓝白封杀。所以刚刚一直在提朝野和解这件事情，中选会已经是一个我想大家都比较能够认同在选务上比较中立的一个机关但还是没办法在这一点上达到共识的时候，的确是很可惜。那在这个点，居然连这种最没有争议性的这个部分都已经如此的话，包括民进党提出来的人选，我们也都认为应该是经得起社会检验的，依然没有得到蓝白支持的情况之下，那你在其他更高度政治性的议题上，你要怎么去合作？我觉得这个其实才是最大的隐忧。前面很多人都提到这个好像赖清德总统没有提出这种朝野和解的这个方案，事实上是在这个尤英龙老师这一行，我还叫他老师，以前是我们政治系的老师了哈。他的这个争议性那么多的情况之下，总统力排众议，我坦白讲是力排众议。黄义川委员这次提出来的这个批评，其实是很多我们心里的话，但是大家还是认同说，为了总统自己朝野和解的一个期待，那去支持他，那最后也让他顺利过关。可是呢，其他人没有过关的情况之下，是不是能够让这个路继续走下去？我觉得才是在场的各位，如果大家有这个期待的话应该要一起来努力啦。那志宝兄，这个林立员客气了啦，别忘了这个事后大罢免32-0之后。这个老柯建铭怎么讲？他都是赖清德知道的每个礼拜跟他报告啊，怎么会一开始什么民进党都没有介入？对不起，这个事情是柯建铭发动的。他当选完2024年的立委总统选举选完没有几天，大概第2天、第3天，他就开始在思考这个问题啊，然后就不断的去跟赖清德沟通，就是什么发动一个大罢免。而且我所了解的，我所掌握到的一个资讯，在投票前1-2个礼拜，还去跟 AIT 讲，他的怎么了？要罢免10个了，他给错误信息，所以后来赖清德觉得他被老柯骗了。所以这个事情，林越讲他客气了，一开始都是什么车意？不是啊，一开始就是老柯发动的，老柯一模他自己讲的，一跟你讲了呀，又没有人冤枉他，所以这里面很清楚的。今天有一人被王义川批评，就是因为他大罢免期间反对这样子残害台湾民主的一个大罢免，不分青红皂白，小刘跟我都被罢免了，我们2个做错什么事也要被罢免。你真的如果你就锁定几个的话，说不定还有机会过。但是你全部来的话，那全部来，人家觉得说这个是莫名其妙。全世界没有一个民主国家说，选完没多久，我国会也全部罢免。干嘛呢？没有这样子的啊，就是台湾啊。这个呢，老柯已经认证，他第2天选完，第2天、第3天就开始想这个问题，而且跟赖清德去讨论过的，这个清清楚楚来看了，不需要这个。那有一种是根据民调发表，他不赞成这个大罢免，讲的没有道理。而且有一种老实讲，我们都知道，他都是根据数字在骂他很骂啊，还骂国民党啊。一样啊，最近的事情他也没有少骂，这前一阵子也没有少骂，他2边都骂，所以2边都骂的情况之下，老实讲，他就很适合来当这个主委。我倒觉得这一次来讲的话，这个我很讶异的，因为我事先也听到的是民进党可能要投反对票，但后来大概就赖清德的意志要贯彻，这里面只能够说赖清德喜欢他，别忘了哦，在蔡英文跟赖清德之间有一种是，因为我所看到的资讯是。常常在批评要蔡英文，然后呢大力挺赖清德，所以这个是不是原因之一啊？这也是可以观察的。不是，就是说你去骂尤英龙没道理了。民进党32-0大罢免大失败，
绝对不是因为尤英龙说大罢免是民主之子了，跟尤英龙毫无关系啦，尤英龙也没有那么大的影响力了。公道自在人心嘛，没有道理的事情哦。我们常常讲有理走遍天下，无理寸步难行，真的是这样子。哦，人同此心，心同此理。你名不正则言不顺，言不顺则事不成，就这么简单嘛。你怪尤英龙，尤英龙真的衰死了，尤英龙没那么伟大了。休息一下再回来。好，那么桃园到底民进党派谁哈，也是蛮受瞩目的了哈。那其实啦，现任因为他们是连任嘛，台北啊、基隆啊、桃园啊，这都是连任哈。那连任的哈，这个不是没有对手的，连任对手是自己。我常常讲，一个连任者对手是自己哦，对手并不是挑战者啦，哦，但是总是会有挑战嘛，政党政治嘛哈。那桃园到底是谁？原来传出来是王义川，他说他不选，婉拒。所以呢，赖清德现在锁定蒋万安建中的同学哦，然后呢，这个叫做黄世杰来选桃园市的市长啊。那另外呢，黄世杰点其他人都说，哎呀，这个有时黄世杰很勇敢，如果有要我出来，责无旁贷哦，因为他做过立委哦，现在是法务部次长，法务部的政务次长哈，那跟郑文灿大概关系还不错哈。所以呢，要我就出来哦。那原来传出王义川，而且何志伟很积极啊，哦，在一直到桃园去哦，下乡啊，哦，也不能说下乡了，下市哦，下桃园市哦。那庄瑞雄是说，民进党的选对会还没有讨论哦，民进党有个选对会哈。那另外问张善政啊，张善政说他是值得尊重的对手。都很有风度哦，以前都是先把对手骂一顿啊，现在没有，都说尊重啊。那另外呢，陈其迈也说呢，大家都不敢选台北市，对不对？找谢振武好了，说谢振武颜值比蒋万安更高，你选个市长不是只比颜值嘛啊？而且说这个谢振武做了很多公益的事情啊，那蒋万安也认同，那蒋万安也是说。谢振武的风范比民进党好很多，大家都很有风度，他很会欢迎来。蒋万安很会讲，张善政也会讲，蒋万安会讲啊。蒋万安说他谢振武很好啊，大家都知道，来欢迎啊，互相切磋嘛啊，依然而生啊。那另外呢，王世坚爆料说，民进党上下还是在拱郑丽君，而且郑丽君正在考虑啊，还没有完全拒绝哦，还在考虑哦。上个礼拜说郑丽君只有一个人要说服，就是他先生哦，但是你要说服你的家庭是很困难的哦，这个也是很重要的哈。我们看一下。李四川、苏巧慧、王碰王两人握手寒暄，这也是李四川被提名后首次跟苏巧慧同场较劲。新北市选情加温，而底下的桃园市长张善政的对手尚未明朗，传出民进党主席赖清德锁定法务部次长黄世杰出战桃园。你看黄世杰是合适人选。曾被认为是桃园市长的潜在人选，王一川传出婉拒赖清德征询，现在改锁定黄世杰，而同样有意参选的总统府副秘书长何志伟知情吗？对，副秘怎么来看？现在总统有来征询这个黄世杰的部分。谢谢，不好意思，谢谢我们不回应。不做回应是心里有数，还是也不知道？赖清德跟民进党选对会大转弯，摊开黄世杰的背景。父亲黄金德是前桃园农田水利社会总干事，而黄世杰2014年获得时任桃园市长郑文灿延揽，在市府担任参议以及顾问，也被认为是郑文灿人马，更与现任台北市长蒋万安是建国中学同班同学。高中同学黄世杰，谢谢，我们的印象吗？不好意思，对昔日高中同学没印象了吗？蒋万安对黄世杰没评论，而黄世杰则证实选对会有初步征询，并交流选情看法，但目前重心仍然以法务部的工作为优先。至于最后征召与否，作为桃园弟子，若家乡有需要，回乡贡献己力，当然责无旁贷，但一切尊重主席的决策权。还是秉持我一向的立场，就是说我专心市政。让市民在投票的时候做最好的选择，所以民进党谁出来不是我关心的重点。但是就黄世杰这位人选，我觉得他是一位值得尊重的对手。桃园苦人选黄世杰是最佳解答吗？民进党尚未定案，也让当地民代只能继续苦等。牛委员桃园出身的，来，请说。这个民进党这一次我从由下而上去讲这个事情。好，这一次民进党在桃园的议员的提名，其实是采取非常非常保守的策略。桃园的议会的席次是60几席，好，但民进党这次提名是没有提过半的。那显然对于整个桃园的选情，民进党并没有
太充足的一个信心，甚至在议员选战的提名基本上是弃守的状况。那这些议员都老同事嘛，有时候大家会交换一下意见。从议员的选盘来讲，他们当然会期待王一川嘛，因为王一川本身有话题，他们是低额提名嘛，因为议员是多席次的选举，你提名的人数不多的情况之下，我只要固守基本盘，票分一分，大家都可以轻松的当选。他们当然希望用一个相对轻松的方式可以过关，但是从整个政党的角度来看这件事情，这个等于是我为了满足这些事情，然后我让王一川去选桃园市长，你这是弃守市长盘嘛？因为市长的人设更在乎的是你要四平八稳嘛，你要选票有延展性嘛，而不能只有巩固基本盘嘛。所以说，如果你在这种情况下提王世坚，我们很多人都笑着，那赶快我帮你铺红。不是王世坚，对不起，更正一下，王一川，大家就说帮你铺红地毯啊，对不对？因为仇恨值很高啊，对市长盘你就等于是弃守的状况嘛。那桃园毕竟是6都嘛，也是每一次选举大概人口占全国10%啦。刚好是台湾的缩影，是指标的一个战区。我想民进党应该不会只有基本盘的考量了，所以最后王一川如果不选，我觉得是非常正常的一件事。那谈黄世杰相对王一川来讲，他当然是稳妻嘛。为什么？因为他是现在被点名的几个人里面，稍微还有一点点陆军的基础的嘛。不管是他爸爸在水利会的系统等等也好，或者是他曾经做过立法委员。那我认为背后的政治考量是，不管怎么样，这个郑文灿本人不能回到台面上来。但是人家还是有他的实质影响力嘛，所以民进党在提名的时候，多少会顾虑一下选将跟郑文灿之间的关系啊。好，所以黄世杰重新被提起来，那我想也就不会太意外了。他曾经在市府服务过，但我觉得蛮奇怪的是，照这样子的逻辑的话，照理来讲，桃园民进党人选应该早就定了才对，因为这些东西都是大家这个做沙盘推演的时候都可以看到的东西，拖到现在，我觉得消耗了很多的时间了。好，那最后谈一下张市长回应，我觉得张市长回应是非常好的嘛。这个把黄世杰市长当成可敬的对手，但他会非常专注于自身的节奏，慎重以对。我想这是好事，我完全同意赵先生讲的，这个每一次的选举，尤其是连任，就跟自己来做竞争啊，我们也是这样讲的。那我想，张市长会按照自己的节奏，好好的跟市民报告这几年的成果，还有接下来下一个4年的目标。这个我们在立法院也会跟他充分的来配合。我对张市长还有对桃园的选情，我算是非常有信心的。季凯，王一川真的不选了啊，这个太可惜了吧？真的少了很多话题跟笑料，少了很多乐趣，对呀，民进党在台北是最强的，是沈伯洋；在桃园最强的是王一川，对不对？这样话题性才会有嘛。我要提醒一下，事实上，王一川如果参选，虽然没有错，可能他会带动整个那个桃园比较低度的那些议员可以，可是很多人就会看嘛，就是说他在是闹了某些这个笑料，像刚我们在讨论的，当他在骂游盈隆的时候，你相信大部分的理性选民跟大部分的这个中间选民，不是也不会有判断吗？这里面最严重的是什么？当王一川在骂这个游盈隆的时候，叫他什么痛改前非，意思是什么？他们就把中选会当成他们的打手，当成什么痉挛嘛？就说你不听我的，我就把你砍掉啊！这个也是老讲，目前为止民进党带给台湾最大的危机，所有的独立机关到民进党手上，全部都变成是打手的。大法官是这样子，连监察院是这样子，连中选会也是这样子，公平会。所有的独立机关，他的手一定伸进去，而且是要抓住的。所以啊，我拜托一下，民进党，你如果真的觉得台湾，你不要再让台湾整个根被拔掉，你要做2件事情。第一个，不要内政部长去霸凌李珍秀，霸凌这个陆配一样的，王一川一个立法委员，请你不要去霸凌，去欺负独立机关，中选会也不要去霸凌游盈隆。来，朋友。先回到这个桃园市长部分了哈，其实本来连任的挑战就很困难哦，所以本来就要花比较多时间去斟酌。那民进党当然还是希望求稳哈，就是说不管在国民党已经执政的县市里面怎么去安排人选，其实最重要的目的还是希望能够争取更多的支持哈。所以市长的人选本来就要争取过半哈，他绝对不是少数席次的考量而已。所以在这方面，其实后续有几个人选的考量，大概也都是会朝这个方向。所以齐凯委员说，刚刚这个台北市哈最好人选沈伯洋这个不对了哈，其实要以乐趣来讲的话，其实还是王世坚第一了，不然这个不然你在讲你讲到这个乐趣的部分，我说乐趣的部分的话了，因为选举的确有时候台湾人很热衷于这个参与选举，就是因为有一些热闹的气氛，那大家可以去做对政治的这个议题做很多的做很多的讨论，那也会看到很多这种这个议题的这个不同的冲击嘛哈。那所以我是认为就是说台北市的部分大家也还可以期待了哈，就是说其实看如果说是有求乐趣的话，那民进党人推得出对应的人选，但是呢还是一样，我们回到这个求稳健，那争取更多支持的角度来看的话，我想还是会有其他不同的考量了哈。永平，
刚才赵大哥讲说，这个连任的对手是自己啊，这个话很正确，可是也让我很感慨，民进党真是一代不如一代。2010年的时候，台北市郝龙斌争取连任的时候，民进党派出苏贞昌跟他对选，然后新北市朱立伦争取连任，派蔡英文跟他对选，是这样的咖哦，那个时候的选举，你如果要讲势均力敌，真的热闹，那个民调呢一直麻花辫，一直纠缠到最后一刻才分出那个胜负。这个事情民进党做过啊，可是呢，民进党现在堕落到什么程度？执政10年以后，派不出强力的人选。好，要在这边讨论是搞综艺咖还是搞稳健牌，这不是很好笑吗？民进党10年执政，培养出来多少政务官，多少有政治经验、有政治能力的人，在首都跟桃园市长找不出一个能战之人，然后被点名的人，通通要畏战，通通要躲起来，通通要没意愿。我觉得民进党真的好堕落。还是保重。这个现在点名的黄世杰，我跟他共事过，就规规矩矩一个人啊，这个看起来就是四平八稳的，真的是没有乐趣了哈。但是我就回到来，我就觉得马英九以前讲过一句话，我觉得很好。他说选举能不能够变成一个好像是大家这个跑步的比赛，不要拳击赛，你打我，我打你。关键是能不能用正面选举，少一点负面选举，少一点很肮脏的选举。我觉得这一部分来讲的话。讲那个李四川已经公开讲了，他不会去攻击对手，他不会去攻击对手。我觉得就是看我们的选举文化